我在正中间，他们都在正中间。正中间，三个正，都在正中间。哦，跑很快呢。跑很快，跑很快，跑很快。上面，上面，弟弟快点！妹妹，球拿进他们阵地，快点！一分钟。还有一分钟哦！好，快点，快点！不要管脚，不要管脚，快跑！Go go go！漂亮！好，赢了啦！冲到这边应该是对啊。丢球。炸车！
吧。所以，真的注意我。只注意我，他忘记那边有人，他靠！好惨了，最后一场就不要管他了，人硬干的那种。硬干，两个弹夹全部打完。哇塞，你们这一场太可惜了，可惜。哎呀，一分钟真的太可惜了。弹夹他妈都分装了。哦，你也全打完了、啊。我最后跟他对峙啊。我最后刚，我先跟他对峙嘛。我绕了，对完他，师傅先打掉，再打他。啊。然后他退回来，他退回来其实不是我打，退回来是谁打你？我女儿。我被一个绕背的。我不知道，我应该打到戴龙啊。我应该没绕背，然后把我打下去了。哎呀，我应该打到戴龙。我想说，我刚换好弹夹。你刚刚是中中间吗？中间啊，中间那里啊。陈亮，不要绕掉了。第二场是对手。跟队友不要射远，被队被被队友射到也算死。对啊，反正中弹就是先死就对了，不要那时候当队友在射杀，那个射线被我一转头，绿色的。谁躲在工厂里面啊？我瞄到绿色了，很久了，很久啊，很久，后面等都来了，很久。你喊一下说啊，我哎，有没有人白色透明直辖掉了？有没有人捡到黑色透明夹？怎样？被打到，我打到戴龙，贴啊，打到他的屁屁吧。那应该不是我，我是在公车里面进去的。哎，不是你哦，被浩哥打。那我不知道打到谁。应该，因为我们这边的吧。哎呀，喝剩了，没关系啊。就知道。好，好的，谢谢。哎，你还 OK 吗？如果还 OK 的话，我们等一下应该还可以再打点，再打第二场。继续，好的。好，那就前蛋，走。哎，前蛋，我要去补气，我命就掉了。再一场哦。头太大颗了。你回去找找不到。你这球很重哦。很重。一分钟，一分钟你就慢慢跑就好了。对啊。跑得加快一点哈。好。结束，大家都累了。跑步的速度都很快啦。要是有子弹，关保险。关保险。没事。手都搅乱，队友乱笑的。哈哈哈哈哈。这边还好啊，这边拉门就拉好，这是一个主旨嘛。对啊，我印象比较少。谢谢。然后死掉大概，我把我电池那个。这边我来管。再打一场差不多了吧？差不多。还是要打到晚上，我没时间。应该是没有。对，应该是没有了啊。很累呢。没那么厉害。我烧一整个半。哎，一哥，快点啊！啊。